大家好，我是爱中华的三秀子。我这个位置呢是广西的北海银汤，说是天下第一汤，好多人来这里游泳。现在呢，在这里呢，你看租一个雨伞，几个桌子凳子150块钱，但是它不限时的。你看它这个海滩，今天的浪也算是有一点点大，这个汤非常的大。 现在跟我拍视频的是本地的一个经营这个这个就是雨伞哈，沙滩伞哈，一共是24公里的长度，然后全部是这种细沙，这种沙子。玻璃这个是做的。对呀，它的银海有什么特别之处呢？跟别的地方？不一样，沙基主要就是沙基比较柔软细。 比较软，比较细，那还有什么呢？海水不受污染，海水不受污染。是啊，都没有鲨鱼，没有鲨鱼。是啊，所以说大家来这里就是，大家都比较喜欢向往银汤。对，就是银汤把这个周边北海的房地产带动起来了。这边的现在的房地产现在都是装修好入住的，这8000多到1万块钱一个平方。 那都是奔着这个银汤来的，所以来到这里的都是一些北方的人，候鸟族这些人过来这里游玩的。现在是淡季，夏天比较热，到冬天的话就更多的人来这里。那7、8月比较旺，现在还不是旺季。那冬天可不可以游泳呢？冬天我们这边有冬天也可以游泳，冬天会不会很晒？冬天？冬天没有太阳。那好，那我们走到那个海滩那里去一下。这个海对面是哪里了？这里通向就是海南。那现在我们进来这里也是要戴口罩的。不用戴口罩，进来不用戴口罩。好，我们来看看这个海滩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银汤。全长24公里。这里的水还是非常干净的哈，没有污染。蓝天白云跟海融为一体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观看。